个问题，我们会不会步那个什么什么苏的后尘？这个怎么会说这种话呢？真是的，你这个是许愿帖还是疑问帖啊？不是，我讲的都是玉。那个注意你的言辞。我没有说啥，我啥也没说。当年举行过一个非常隆重的庆祝仪式，庆祝比那个苏什么活得久，你不知道吧？不知道啊。内部庆祝仪式，哇哦，很隆重的，非常大的一个。好啦，我们聊点能聊的吧。来，黄鱼能不能买？老师，黄鱼可以啊，一个方向4640嘛。今天下午到了4800了，后来回来一点。说是特朗普又说话了。哎，没事的啦。天哪，老师。乐观，健康乐观。又降了好多呀。健康乐观。他不说话不行吗？好的，老师，目前油价跟黄金成反比，有同学说。那很正常啊，那也不是天天正比的嘛，一会儿正比一会儿反比的，正常。不是说跟着油价走吗？哎呀，整体正比，部分反比，正常。要是金某龙这么容易的话，那不是人人都发财？其实根本没逻辑，是吧？啊，根本就没有逻辑，没有规律。不是，总体来说，比如说你30年周期的话，都翻了20倍，但是短期之内1-2个月里面有一个涨一个跌，很正常的。哦，油价涨，万物皆涨，不挺好的吗？有同学说。最近好多新闻啊，不仅油价涨，其他也要涨啊。还有什么来着？我最近听什么东西要涨个10个点什么的。啊，反正很多都在说要调价。好像我们今天本地新闻里面有。涨价。好，宽带涨了。张雪机车怎么评价？张雪机车呢，它是放弃了安全性。就张雪呢，他这次不是拿了摩托车第1名嘛？那把一众国际品牌遥遥甩开，甩了40米。但问题是，张雪这个人，这个车，它的开法就是只要速度，它的操纵性不好，在转弯啊，或者是在雨雪天气的话，会有很大的生命风险。他反正敢拼命嘛。就张雪机车呢，它有这个牌子，它就是张雪机车厂的厂长。它这个牌子呢，就是你可以自己上新闻去搜的，去问的。这个牌子的摩托车死亡率是别人的2-3倍。哦。它开得快，但是你容易死啊。那这样的不是很有水分吗？这样的冠军？不是，我冠军是冠军嘛，我冠军是速度冠军啊。哦。但是人家开赛车都开了很多年了，家底都很丰厚的，家里面都是有矿的。你是个穷屌丝，你敢拼命？别的有钱人的孩子不敢拼命的嘛，对不对？好，老师，山姆的管理层都被换了，是不是真的？就算你不换管理层，你可以给政策指引啊。你们这个月必须卖掉20%的好利友，你怎么办？只要他可以行政指导，就是上帝的归上帝，凯撒的归凯撒。企业的内部经营你是不能插手的，这是条红线。目前是啥都可以管。插手了吗？他可以管你该卖什么不卖什么，哪个品卖到多少百分比，那怎么可能有优秀的企业呢？这个不是市场监督什么那种来搞的吗？他只要你比如说你国货不卖到35%，我就说你质检不合格，就说你消防不合格。哦，如果老是做这个事情的话，做死掉的。那山姆是不是在走下坡路？老师，中国山姆在走下坡路啊，但还是比别人强，别人更懒。全中国最烂的超市盒马啊，是盒马吗？盒马不能想象怎么能够做到这么烂。就阿里系真的是狗屎，阿里系天天出狗屎。好，还有同学说，老师在这个上海房龄多老可以被认为是老婆大了。1992年之前是个坎，然后呢，老婆大主要是指塔楼，塔楼叫老婆大，板楼都不叫，只要是板楼都不叫。这样。关注新浪微博炒菜有房。老师，2026吧，已经过去4个月了。哎，这么集体婚礼还来不来？你以前能想象吗？这个哈梅内伊能被人一炸就炸死掉，然后他的儿子、他的接班人，整个伊朗被人家一锅端，以前人敢想这个事情吗？而且我跟你说啊，马上就是古巴，古巴的话应该是到不了年底的。然后还有一个人很危险，
还有一个人目前极度危险，是一个人还是一个？还有一个人极度危险。谁呀？普大帝。为什么呀？他们有可能会对普大帝下手。为什么呀？他，可是他不一样吧？他又不像那个好所以欺负的。很厉害了，普大帝都敢动。可是普大帝年纪也大了，就自然的也很快，没多少年了。不是啊，他打普大帝干掉俄乌就结束了呀，就可以休战了嘛。就最近呢，你们俄乌战报看不到了，对不对？没什么人关注。最近俄乌战报就是没有新闻了，对不对？其实目前是什么？就是乌克兰疯狂的炸俄罗斯的油厂，把俄罗斯的码头炸掉了，他把圣彼得堡的最大的出海口给炸了，把圣彼得堡的港口给炸了。就是俄罗斯的话呢，目前石油出口换外汇只有高峰的1/3。哦，普大帝很危险，按照目前的速度，2年之内普大帝要嘎。如果它真的发生了，有什么影响吗，老师？那也没啥影响嘛，中国人民的老朋友，对不对？你想的反正是不会发生的。呀，老师，那这样我们会不会又被那个甩开、距离什么的？注意你的言辞，我们换个话题了。好的吧。老师说是，哎，这个也不能聊啊，说我们这个是这么抄什么了，不聊了。下一个问题是，北京哪个区的老破小可以买？我很不喜欢海淀，海淀西城呢就是卖书包，这两个区其实很破，很不宜居的。整个北京吃喝玩乐都在朝阳，按照欧老师的脾气，我喜欢朝阳。好的。无电梯板楼算次新还是老破大？无电梯无板楼，板楼是一种框架结构，如果用这种结构来造房子的话，就一定有电梯。无电梯无板楼，对，它不是砖混结构，它是一种框架结构的建筑力学。按照这个方程式的话，就一定有电梯。好嘞。任泽平解读的怎么样？你想听真话吗？任老师的号目前是谁在指？母鸡啊。任老师背后的操盘手是谁？那能说吗？彭丹丹。所以任老师目前做的事我们都知道，他做成啥样子，他自己对这些粉丝是怎么说的，什么态度的，我们全知道啊。大家都是熟人，都业内圈内人士，不往下聊了。好的。最近出的失业率很高呀，老师。没有，你这个注意你的言辞，凡是难看的数据都不公布的。不知道这个事情不知道。下一个问题呢？欧老师，我们为什么要搞沿江高铁？那你上海到深圳怎么走啦？上海到深圳只能坐飞机，那很不方便啊。为什么不能坐高铁呢？我有这个需求，我想坐高铁从上海到深圳，是不是很合理啊？要多久了呢？上海到北京6个小时，上海到深圳也是6个小时。6个小时。现在要12个小时。要搞成6个小时。就我有这个需求，对不对？我有很强的需求坐高铁来深圳。那这个会利好什么东西吗？会影响啥？它沿江高铁呢，目前上海的高铁可以到温州，深圳的高铁可以到潮汕，那是温州到潮汕这一段是断的，就主要是温州到福州是断的，然后潮汕到厦门也是断的，2个断条。关注新浪微博炒菜有房。国家挖平陆运河的目的是啥？老师？没地方投资了嘛，这么运河也算是个投资项目。就是投资这个事情呢，一定是回报最高的项目最先做。凡是拖了改革开放45年了，现在开始挖运河了，前些年都是在造高速公路嘛。一开始是造铁路，然后是造高速公路，现在开始挖运河了。请问运河是回报最高的还是回报最低的？运河回报比较低吧？肯定是运河回报低嘛，对不对？这么久。好项目是先做的嘛。那为什么还要挖呀？都没啥回报了。那钱投不出去嘛。现在低利率环境啊，现在做什么生意都不赚钱， GDP 增长乏力。以前你看不上2%的回报，现在觉得也还可以嘛。懂了。老师，等额本息最早的几期月供还的本金少利息多，是不是极度的不划算？那先息后本不是更不划算，只还利息的。
1毛钱本金都没还，还了30年，还欠银行100万。对哈、那怎么还比较划算？那肯定是那个嘛，1分钱不还，越滚越多更划算嘛。 1分钱不还，每个月还1块钱，滚了30年，欠银行200万更划算。还有这种东西？有啊，哪一种没见过吧？没有，底线是可以突破的啊。教一教我们老师，迫切的想学花债学啊，你跟银行说我还不起嘛，挂账6个月，挂账12个月都可以。啊。那要上黑名单吗？那肯定要的嘛，非正规打法嘛。哦，好的。老师，机场的回报高吗？收。就你看，根据建设的先后速度就知道哪些东西回报比较高。中国呢，这个机场大建设是在高铁的前面。哦，好，老师，这个瑞典零利率等于白嫖租金？没有，丹麦负利率嘛。丹麦买房子呢可以贷105%，然后前3年是负的1%的利息。负的1%？对啊。哇，你们没见过世面，你们以为中国很优惠啊？真是。那我们以后也能这样吗？那么迟早也能到的嘛。好嘞。老师，6层的步梯房算老婆大吗？还有没有保留的价值？叫老破小啊。中国呢很有趣的，户型只有2种，要么就40平的，要么就是120平的。1980年代80平米的房子有没有？没有吗？有，非常非常少，很罕见，可能只有1%都不到。因为1980年代呢是福利分房，所有的职工都是分40平米的，然后所有的干部都是分120平米的。那么什么样的人可以分80平米？什么样的人？8级钳工啊？就是那种特别牛的老师傅，就他的编制算群众，但是待遇算干部，所以就80中间。就80平米的，但是很少，几乎见不到。所以呢，80年代的房子要么就是40平，要么就120平，要么就老婆小，要么就老婆大。懂了。丹麦最近的房价疯涨，3年翻了1倍。它德语区嘛，因为德国的房价呢最近3年翻了1倍。那正常的嘛，这个是。之前20年没有动过嘛。之前中国的工资都在吹叫德国模式，房价20年不涨，结果人家3年翻1倍。关注新浪微博炒菜有房。老师，上海的行情是不是起来了？现在还看不见上海行情，你眼瞎啊你！这么大的波澜壮阔的大牛市，放在以往就是远古巨牛了。还看不见，你眼瞎你！就找你确认一下，估计。好，老师，公积金多孩家庭可以贷360万，是不是好事儿？你贷呗，公积金最多就便宜0.25，我们都不看的。我们有一句说法嘛，哪一个男人跟你计算公积金，离婚？没有。欧老师 ，AI 会不会冲击房价？码农失业？不会。码农呢，其实欧老师有类似的视频，以及一些思想表达过的。我说中国程序员的收入是一种幻觉。什么意思啊？就以前的码农觉得自己是一种人上人，就年纪轻轻28岁，P8 P9的，然后80万年薪的。以前码农觉得自己是精英群体，对不对？至少。码农是不是真的精英群体？大厂的他们是不是真的是这个钱？答案是不对的。就码农的收入是一种幻觉，因为有过一段时间呢，需要给你们一种年轻人有出路的幻觉。我拍过这个视频，我不知道小助理剪出来没有。那现在码农就不能赚钱了吗？就码农的合理的身份地位呢，应该是比销售低的。比销售还要低？对，应该比销售低。为什么呀？他不是靠技术吃饭吗？不是，你们太高估码农的技术了。对，就这个叫大神，大神可以值200万，但是目前的码农，就知乎上面喊的最凶的那帮人，他们的编程水平只值15000一个月。就是就绝大多数的码农都不行。
就什么叫码农？你至少要国际奥数拿过金牌。这要求太高了吧？就目前的码农，就是我们当年看出来的学渣，就按照欧老师的标准来说，都是属于考不进复旦的。就这帮傻逼觉得我天生可以拿80万年薪，可以成为人上人，那肯定是制度有问题了。码农的社会地位不高的。那他现在呢？薪资有没有变化？所以这2年不是码农开始寒冬期了吗？码农现在目前都进入一个寒冬期，然后不仅不升职加薪，而且越来越难找工作嘛。就很多人以为这是个暂时现象，但欧老师说这可能是个长期现象的开始。码农以后会很惨很惨，因为他们要回到自己原本的生态位，就是红利期没有了。他们不是人上人。因为当年是什么呢？就当年要给年轻人一个希望，只要我能够从清华毕业，认真的上5年班，我就年薪100万，就买得起北京的房子，甚至还可以创业，搞个 APP， 拿到风投，成为亿万富豪。他需要这样一个故事，有这个故事呢，你就愿意读书。就是读书是为了出人头地，出人头地里面要有0.1%的头部拿到100万年薪。而且是普惠的，只要有运气就能拿，那么你才能相信这个故事。但是现在呢，因为预算也没有了，这个钱也没了，就没有心情再来编这个谎言了。那会不会有下一个这样子的？就不然是时代不一样，以前的就是大家钱多嘛，就是可以编个梦给大家。现在你饭都吃不上了，你编这个梦有什么意思呢？别人也不信，别人也不信了。所以可能这个梦会很长的一段时间呢，给你的残酷的现实就是，当你大学毕业，你觉得你会 coding 会技术，你有能力，但是就是8000月薪。现在这个是共识了吧？但是有些北京的小男孩还没醒嘛，有很多的学 coding 的人还没醒嘛。为什么宁德时代不编故事？他怎么编故事呢？他又不是自己的产业。网上有一个说法嘛，说宁德时代赚了几百个亿，能不能给每个工人加1000块钱？他说我是资本家，能不能把你的利润分给工人？不可能吧？那你要想一想，宁德时代又不是他老板的生意，这个米是谁的啦？是，是对不对？老师，那码农去国外混会不会好一点？码农去国外啊，其实目前美国的码农也没以前好过。也没有怎么好玩。不是，美国是这样的，就美国呢，它有优秀的程序员可以拿很高，但是中国的码农到了美国都是不入流的程序员，第8流的程序员。我学的技术不好嘛，就我们都是做 UI 界面的，做用户界面的，就背后算什么数据库啊、编程原理都不会的。就美国码农的水平比中国码农要高1个时代啊，就像这种大学生跟小学生的区别。中国的码农都是应用层，都不值钱的那种，还跟印度码农一个档次，就属于最底层搬砖的。就我们的高级算法都不会。老实说吧，你这个人连复旦都考不进，你有啥资格年薪80万？那以前别人能拿呀，我们在想。尤其是我看到知乎上那帮傻逼，有一帮很年轻的小朋友傻逼嘛，就那种3本生的水准，就会2手 coding， 会个 Python。然后觉得我是社会精英，我要指导你们做事，我看不起你们炒房的。知乎上觉得啊，我要指点江山，我要叱咤风云。我一问啊，靠，复旦都考不进。老师，那码农如果完了之后，后面哪个行业更加有希望？我都说了，最近不想造梦嘛。没有行业了。最近不想造梦嘛，就是国家呢会投一笔钱。你听说过没有啊？就字节、腾讯、阿里。他们会招应届毕业生，然后应届毕业生给到150万的 package， 牛啊！这个新闻你们一直听说过的吗？那么有没有人问，这些人过了3年工资是多少？不知道啊。50万，占了这么多啊！就为什么我第1年我字节、腾讯、阿里会花150万来请你一个大学毕业生什么活都干不了的人呢？因为我有指标。因为国家要求啊。就国家必须要让我们的学生相信有一群最优秀的人毕业就有150万年薪。就我要出这个预算。你想一个人150万，我就算在社会上招100个人，就是1.5个亿。
对于国家来说，1.5个亿算什么？不算什么。但是如果我有这个信仰，如果就我们的学生，我们的每年1000万个学生都相信了我们当中优秀的人啊，书念得好，会 coding， 会码农，起薪150万，他们是不是有更大的动力可以去学习啊？是不是更大的动力来拥护这个制度？对，只要我吃了苦冬苦，成为人上人，目为田舍郎，照登天子堂，就能够相信图书改变命运的。这个钱得掏啊，这个广告费得花的。但是这样做不是一个好事吗？老师，就很明显，就那帮人都拿了150万毕业年薪的人，过了3年，在企业里就只有50万年薪了，就很明显是在作假嘛，你不值这个钱的嘛。关注新浪微博炒菜有房。老师，复旦的和浙江的有多大差距？复旦跟浙江的是天与地的差距，是阶层的差距。你要是以为复旦跟浙大是学术水平的差距，那你就有问题，脑子有病了，对吧？这样子吗？社会阶层不是看你成绩的，那看就好像说你这个资产值多少钱，不是看你景观的。那为什么有那么大差距在哪里呢？因为呢，北清复交的学生，他们以后是可以做，做 DANG 的 ，DANG 重点发展的。但是他不会考虑你浙江的学生，你3沟沟的学生学得再好也没用的。但是你北清复交的学生，如果你学得好，他会重点发展你。你在大学里面要不要追求进步啊？直接可以把你一条线铺齐的。你根本就没有这个资格，你浙大的学生学得再好也没有这个资格的，懂不懂了？这样啊。老师能不能讲讲张雪呀？张雪就是他那个机车嘛，他放弃了安全性，追求速度性。就听起来说中国制造很牛逼，但是他在转向啊、刹车啊，在这个操纵上面都是有缺陷的。他为了速度放弃了很多。这为什么最近这么火呢？因为他敢拼命啊，就他拿了摩托车冠军。很多人说呢，是中国制造第一次胜过了世界就机械制造业。就好比说中国的赛车手如果赢了 F1，然后用他自己研发的那个车，不是有点像飞驰人生吗？但是张雪的机车呢，在这个就是你在网上搜一搜，它可以让臭名昭著。他那个车整天就撞死人。懂了。老师，天津西站的板块是不是坑呢？整个天津做啥不成，你可以把它想象成烂尾楼。天津做啥不成。以后呢？以后也是啥不成，人不行，天津的人不行。老师，某乎上面哪里的人最多，你知道吗？上海人，新上海人。你差点。新上海人。新上海人。老师，航空业未来的发展怎么样？国际航班时间啥时候缩短到一半？航空业的发展到头了，未来一定是航天业。就是说呢，飞机这个东西经过了100年的改良，目前飞机还要进一步进化的空间是不大的。人类的未来一定是另外一种飞行模式，它对飞机是降维打击。什么模式？没有人知道，有可能是太空电梯，也有可能是飞艇，也有可能是空间穿梭，也有可能是飞碟。就如果你以后的下一代航空业一定是一种全新的飞行方式，而不是把波音737改得更完善。那这个是不是得等好久才可能有？就好像说你汽车的发展未来是变成了自动驾驶嘛，自动驾驶很快就会没有方向盘，很快会做到像两室一厅这么大，像一个移动的城堡。真的吗？对啊，自动驾驶为什么我不能一边看电影一边刷牙呢？甚至我可以在这个车上睡到公司都可以的嘛。那我住在房车上面，直接睡到公司都可以的嘛。房子不是车子做房子？对啊，车子做成房子嘛，直接上路就行了嘛。那这个在短期的10几20年是没有？ 20年之内就会有啊。自动驾驶成熟了以后，它不会追求速度的呀，
我肯定会追求把我这个做的舒适化嘛。车会越做越大，做的像公交车一样大。每个人开这么大的车 Why not？ 电很便宜啊，电会越来越便宜。现在在能源革命、光伏革命，电会很便宜很便宜。如果电超级便宜的话，每个人开一辆公交车。可是国外不是不搞电车吗？没有，它是这样的，电车呢，因为它可以操纵到毫米级，所以它很适合做自动驾驶。油车呢有各种传动器啊，有这个什么离合器啊，它是不能做到0.01毫米的。所以真正有前途的是油电混动。关注新浪微博炒菜有房。好，下一个问题，老师，那到时候房子是不是就没用了？那没有啊，那你还是有自己居住舒适度的嘛。你车再舒适也舒适不过房子的嘛。好，老师，那南宁可以买了吗？现在从来没有推荐过。北京通州的房子未来趋势怎么样？最近通州9月卖的像如火如荼，那我觉得是个坑。买通州肯定不如买燕郊的啦。好的。老师，那个讲一讲今天的登月。今天的登月，没听说吗？我问你们个很冷的知识：美国登月有没有可能是假的？有可能吧，因为他，谁知道呢？它是这样的，就是阿姆斯特朗登月的时候呢，在月球的表面放了一个反射镜。他为什么要放反射镜？就是我可以打一束激光到月球上，然后呢由那个反射镜射回地球，它还是激光。这样的话就可以获得精确的地月距离。它可以把地球到月球的距离精确10000倍，就它反射回来还是激光。那么这个反射镜呢，在月球上一共有3个，这个是做不了假的。甚至你可以自己家里面用一束激光对准这个坐标打过去，上面就有个反射镜，可以把你的激光弹回来。所以这个不可能是假的。真的呀？对的。好的。关注新浪微博炒菜有房。老师，杭州滨江普盐怎么样？价位呢？杭州滨江都很贵啊，总体性价比不高的。好。老师，我同事离职了，去常州投资了光伏，能不能赚钱？光伏已经卷死了，已经是卷生卷死的赛道了，不赚钱了，跟投资比亚迪一样，跟去比亚迪一样的下场。福州买哪里好，老师？福州待考察，我觉得福州有可能是2028年的重点。说实话吧，下一个像长沙这么便宜的省会就是福州了。福州也是被耽搁掉的一个省会，很有前途的。今天的本日新闻，今天有啥新闻呢？黄金跳水，原油飞天，全球大宗商品大乱斗。黄金由下午的$4800跌到4650左右，原油涨了5块钱，到了106，就是5%左右的波动。我跟你说，在我们目前这个世道呢，5%的波动天天都有的啦，又不是以前的恒纪元，现在乱纪元，天天涨5个点，跌5个点的，屁大点事，那个都不叫新闻了，咔嚓掉，翻篇。石油涨价，内存暴涨，家电业4月开启涨价潮。彩电、冰箱、空调、洗衣机涨2%到10%不等。托盘油烟机、煤气灶涨10%到20%不等。刚才说什么来着？什么东西要涨价啊？家电要涨价了。哦，对，家电要涨价了，家电要涨价。这个也要涨。哦，对，那等着呗。家电这种低毛利的产品，这个玩意儿如果真的要涨的话，真的是熬不下去了，那肯定是通货膨胀要来了。家电到底是不是真的涨啊？真的假的还是假新闻啊？看一下吧，关注一下，过两个礼拜回来说到底涨了没有。家电是个很硬的风向标，因为它没有水分，没有价格空间的。多家银行下调存款利率，这个是不是新闻？存款利率下调是不是新闻？
就欧老师一直说嘛，中国合理的应该是零利率，因为银行的贷款放不出去，他根本不想要存款，银行早就不想要存款了。是什么力量阻止了存款利率下调？什么力量？是什么力量阻止了存款利率下调？是那个的力量。中国的各大银行呢，早就想把存款利率调到零了。哦，早就想到零了，你爱存不存你。但是呢，某人说存款利率是给老百姓的，是对老百姓的好事。某人说存款利率不能往下调，要尽量往上，要把你们的存贷差压缩得很小，不能苦了老百姓。那他人蛮好的嘞，蛮好的嘞。他可能这两天没有管，人家就下调利率了，趁他没注意的时候，偷偷的。不能注意你的言辞。3月份北上广深租金环比上涨，涨了 0.4、0.3、0.004 和 0.4。我靠，这也能叫新闻？每年的3月和9月呢是租赁的旺季，一般都要涨10到15个点的。什么狗屎新闻啊！21世纪经济报道，这涨 0.4 你都好意思出来说的，真是的。如果旺季才涨了 0.4， 你可以去跳楼了，可以去切腹了，割脉去了，狗带吧你。关注新浪微博炒菜有房。最新人口调查数据出炉，广东和浙江成为了人口赢家。就这句话怎么解读？怎么解读？广东呢就是深圳和广州，浙江就是杭州。因为浙江呢，除了杭州都吸不到人的。如果说浙江成为人口赢家，你还不如改标题，就说杭州成为了人口赢家。我看这个榜单啊，中国人口增长最猛的是广东、浙江、新疆、西藏、上海、海南、宁夏。然后右边那个表格，严重的关注第2名，第1名是谁？是谁？深圳涨了20万人。第2名是谁？贵阳涨了20万。哇哦，很牛啊！贵阳这个城市可以吸20万人。为什么？他哪儿好？你们都不关注贵阳，其实欧老师跟贵阳很有感情的，我很关注贵阳的。贵阳是个很有前途的城市。为啥？吸了20万人。为啥？你看数据嘛，哪有每个数据都为啥的？数据就是数据，你先关注起来。这次呢，就是说了啊，广东和浙江就是广州和深圳，就深圳和杭州。哦。然后呢，深圳、杭州之外，再看一个贵阳，贵阳蛮猛的，值得关注了，数据已经有异常了。关注深圳、杭州、贵阳。我们继续往下讲啊，只有大城市才有房地产。中国现在还能涨20万人口的，都是妖魔鬼怪，都是那种非一般的城市，能够每年吸20万人，很猛的，能吸到这种程度的，肯定就是超牛的城市了啊。一线战报，上海3月份数据出来了，一共卖了31000套，创5年新高，溢价空间明显收窄，二手房溢价空间从5%到8%收窄到2%到3%。一个很有趣的话题，假如房东挂牌挂一套1000万的房子，你去砍价的话砍多少？就你觉得市面上一套1000万挂牌的房子，砍价空间有多少？950啊。以前呢，我们水库圈子嘛，房圈有一个标准回答的，叫92折开价，97折成交。那实际上就0.3。就说他如果报1000万，你就问他920万不卖，他说不行，他说不行，得加，加到最后的话呢，970。那还不如就二手房的行规是92折开价，97折成交。那有没有技巧可以多砍一点？欧老师呢，从业20年，我20年的经验，基本就这么规律，至少在上海市场是个规律，92折开价，97折成交。然后呢，知乎上有帮臭屌丝是脑子有病的，他们的口调叫什么呢？目前这个房地产世道，不砍个7折，就是对自己的不爽了。
知乎上的屌丝说了，原价1000万，但是我至少可以砍到30%，所以它实际房价只有700万。这属于神经病，属于幻想症。好，你们记住啊，正常来说的话呢，92折开价，97折成交，二手房溢价空间从之前的5到8个点收窄到2到3个点。这个小编是懂行的，这小编说的话跟真实的行情一模一样的。然后呢，如果你身边哪个傻帽跟你说了砍价可以砍2成的啊，直接拉黑他，拉黑他就行了。上海地王频出，现在拍地供需两旺，拍了很多12万、13万的地。这个图还没有更新，这个是去年的旧版的图，所以我们就不讲了。等他小助理画了新的 PPT 以后，我们再讲啊。上海地王更新有一张新的版本可以放给大家。好，看这张，这个图，这张图很有意思的。上海新房成交从2023年的11万9涨到了2025年的16万2，这个是多少的涨幅啊？多少？算算，3年36%的涨幅。36。那么到底上海楼市从23年到25年有没有涨36个点？36个点。对，有。因为天天有人在直播间问欧老师，上海什么时候止跌回稳啊？上海肯定离高点跌到了2成3成啊，妖魔涨了。但是数据显示，上海是从2003年到2006年，硬是上了一个台阶的，涨了36个点。到底哪一个是真相？哪一个是真相？上海是涨了3成还是跌了3成？涨了。涨了3成还是跌了3成？涨了3成。其实呢，信息就在下面嘛，你看它的细分啊，数据可以作假，细分不能作假。你看内环线啊，内环线的均价呢是从11万多涨到了16万多，然后总价呢从1600到了3300，很可怕。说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我单价涨50个点，总价涨100个点。就说上海目前的成交面积段从200平变成了300平，有这么多，否则你不可能有总价有这么多的，成交面积涨了很多很多，这个是真的涨。如果面积往上走的话，不可能是下跌的。那为什么还有人说上海这那的？数据不会撒谎嘛？你仔细看这个表，你把这个图呢截屏截下来，然后根据内中环它的总价涨多少，单价涨多少，面积涨多少，面积段从多少到多少，你自己重新解读数据。如果我一个城市的房子越卖越大的话，那肯定是购买力充沛的状态。购买力不足一定是越卖越小的，购买力很充沛，所以一定是涨的，不可能是跌的。关注新浪微博炒菜有房。看回深圳市场，深圳市场有什么优点？深圳的数据好还是上海的数据好？上海的数据好。深圳呢，只能说了啊，我未来的数据好。深圳拍地拍的少。深圳到现在为止，它的拍地量只有上海的1/5。但是我们说深圳要乘以3嘛，因为它小产权多嘛。它的18块呢，等于人家的54块，就其实是一半，但还是蛮少的。深圳拍地少，供应少啊，目前只拍了少数的几块地。深圳呢，下面会关注它的海淀府和观潮府，说目前之前的豪宅都卖光了，现在深圳也快无房可卖了，现在的1、2手那个数据都很好。下面重点关注海淀府和观潮府。海淀府、观潮府，对，这2个是深圳下一步楼市的地标，我预期是应该可以往上走一点的。深圳楼市怎么看呢？看这张图，不是这张，下一张，这张。深圳楼市怎么看？目前深圳楼市的心脏是哪里？红框的范围内。红框的范围内呢，2个是涂黄的，海淀府、观潮府是马上要开盘的，是我们的地标。
2个是红色的地块，看到没有？这个是马上要拍地的，深圳5月份要拍这2个红色的地块。就红色拍地呢，也是一个风向标。拍地拍得好，拍得不好也是风向标。但是这4个楼盘它们的共同点是什么？都在企鹅岛板块。你发现它的布局吧，是个放射型的一个半圆。那么它背后还有8块地。你拍了这4块，它背后还有2环线嘛？企鹅岛的1环线、2环线嘛？就深圳的下一轮的热点呢，会从前海，以前海为核心，转移到以企鹅岛为核心。深圳还在西扩。深圳从这个白沙洲到了科技园后海，到了前海，它还在往前扩。就下一个深圳的核心就是企鹅岛，以及以企鹅岛为核心的1圈、2圈、3圈。这个行情呢，可能会维持2-3年的样子，就我们叫城市发展方向，叫阶段性的板块热点。如果后面前海不热的话，就是以企鹅岛为核心的一个热点地块布局，会成为最热的一个东西。这个趋势已经开始冒出来了。关注海淀府和观潮府的4月份开盘，关注那2个红色地块的5月份土拍。企鹅岛的规划以后会很高大上，很高大上，很高大上，会成为全深圳最高大上，甚至可能比深圳湾还要高大上，会出现30万、40万、50万一平的地方。哇，这么猛吗？企鹅岛的未来会比后海还猛。关注新浪微博炒菜有房。那是不是买的话，可以在企鹅岛周边布局了？深圳企鹅岛是哪里？就是你看我当中有个桥，在桥上面呢，硬生生盖了一个人工岛，整个岛全部给腾讯用，叫企鹅岛。岛上面没有住宅，岛上面不设住宅，免得你们炒作房地产。所有的住宅都在岛外那个环上，一圈，就叫企鹅岛板块。未来5年深圳的打明牌，未来5年继续东扩，前海做完了，开始炒企鹅岛。这个已经基本是打明牌的了，你看不懂牌路是你蠢。那欧老师在问，如果我们现在听了欧老师的演讲，就觉得热血沸腾，心潮澎湃，那么我想在深圳买房子的话，是不是赶紧冲到企鹅岛去买？企鹅岛是不是适合投资房产？但这么说的话，是坑吗？那肯定是我们刚刚今天下午刚刚讲完了避坑课嘛，避坑课，当红辣子鸡不能投，不能投啊。企鹅岛预期呢，最早的2-3个项目15万、17万，他只要卖了1轮就一定是20万以上。他卖了2轮以后呢，估计可以卖到30万、40万。那第1轮就冲进去啊？企鹅岛以后肯定会有30-40万的盘，一定会有这么高的价格的。但是对于我们投资客来说的话，我们不会做这个事情的。企鹅岛跟陆家嘴一样的，你开盘卖了30万一平，你涨到哪里去啊？怎么涨？涨不上去的。我们专业投资客呢，永远不会投那种最当红辣子鸡的顶豪的有钱人去的地方。我们永远是借力打力，再往前一点点，再做一个延伸线，隔壁的隔壁，竞品、类品、山寨版。但是我价格便宜，到时候我蹭你的光。就是欧老师一直说了，我们小助理说，欧老师讲讲你自己的光辉战绩。欧老师2002年入行，我在上海买的第1套房子，也是我人生的第1套房子。就我们都知道，房圈的第1套是生死攸关，第1套决定你能不能往下走的路线嘛。当时呢，浦东的世贸滨江花园2万块一平，上海第1豪宅，就是右边那个圈，黄浦江的东边。欧老师呢去看了一圈，我说太贵了，我跑到黄浦江的西边，浦西那个红色那个圈。干嘛？欧老师人生的第1套房子，断定了我今后一辈子的操作风格。
就是不买正品，买你对面的竞品。就当时这2个房子是窗户对窗户，我家窗口看出去就是对面的世贸滨江，他看出去看到我，所以我的景观比他好，我看的是豪宅。价格是什么？世贸滨江2万1平，欧老师买的那个老坡大，接近老坡大的一手房，是一手房，但是塔楼，江景房的塔楼，我买的时候5700。然后我那个房子呢，在18年的时候卖掉了。我买进的时候叫福星大厦，名字很土，现在人去看就觉得像个老婆大。福星大厦，我买的时候是世贸滨江1/4价格，它是2万到2万2，1/4价格，我是5700。我卖的时候单价比它还要高。关注新浪微博炒菜有房。我卖的时候卖到91000多。哇！为什么世贸滨江的单价没我高？它豪宅还没有我高。不知道。因为我是小户型，我是107的。哦。它2房要288，所以它价格上不去。哇！但是我是107的户型，所以我卖的时候单价比它还要高。就欧老师呢，永远不会买企鹅岛。就你这种企鹅岛上手卖40万1平的，高大上吧，漂亮吧，豪华吧，震撼吧，都是这个最好的东西，未来科技像外星人一样的。但是我预期企鹅岛20万打底，30-40万都开得出来的。我们要买什么样的盘？4万块1平米，买它的延伸线。那买碧海也不行。碧海目前有8万块1平的。那4万1平得是哪里的？再往前6站地铁。哪里啊？就到企鹅岛的话，一共是7站地铁。7站地铁到它就4万1平，我们会买这样的货。就欧老师的一辈子的投资风格呢，就不喜欢买正品，不喜欢买那种2万2的顶豪的产品，我喜欢买你隔壁的跟你差不多的产品，但是我可以买4套，就买1套豪宅等于买4套普宅，4套普宅赚的钱一定会胜过1套豪宅的钱。4套普宅从4万多涨到8万多是很正常的，豪宅从20万涨到40万就是不正常的。所以我们的欧老师一辈子的投资风格，人生的路径依赖，我从第一单开始就不买好房子，都是买类似的竞品啊，这种延伸线这种差不多的产品，但是我便宜很多很多。有人在问欧老师，那么碧海能不能8万块考虑不考虑？8万块其实也可以考虑的，只不过既然买了8万，干嘛不买4万呢？都坐了1站地铁了，那不都多坐几站地铁都一样嘛，对不对？问题一，感恩问老师，想去成都买房养老兼自住，哪里比较好？天府新区不行吗？香洲老破小，珠海香洲老破大留着有没有价值？俗话说嘛，少不入川。如果你真的很老了，想去成都养老，这个是完全 make sense 的，完全合情合理的。但是成都养老干嘛要去天府呢？天府那个地方荒郊野岭，鸟不拉屎，是鬼影都没有，连猫都没一只的，去那里不得饿死啊？成都养老，3环内买套老婆大，自己住着，楼下跳广场舞，旁边就是商场，不知道太滋润了。既然是养老，就不要在乎房子新房子旧，直接买一套3环内的2手房，哪里热闹买哪里，价格还比天府便宜一半。天府是垃圾。珠海香洲的老婆大留着有什么价值？只有居住价值。珠海说实话也很繁华，而且气候比成都还要好，你也可以考虑到珠海养老，就不要折腾了。关注新浪微博炒菜有房。问题2，猫咪森林问，楼市更新换代，从区域和年代上来看，高矮胖瘦形色各异，造成这一现象的根本原因是什么？比如说国外建筑有传统，居民楼不能超过教堂的高度，国外的做法是先给教堂增高，还有的地方片区内规划有4方形街区，楼房保证使用功能上和其他建筑基本一致，这样的迭代是历史和人文有什么关系？你写了这个3行字100多个字的问题，欧老师2句话就可以回答你啊。
控制容积率，控制供应。所有的政策法规看起来很复杂，看起来眼花缭乱，归根到底就一个目的，就是控制供应。它限制楼高呢，你就不能多盖房子，供应就上不去，那么房价就稳住了嘛，房价就能卖得很贵嘛。国外也不干净的，国外也不是自由市场，国外也是想尽办法把房价炒高的。很多政策法规，内环线内不许盖房子，其实没道理没理由的，有公园不许盖房子，有乌龟不许盖房子，旁边有小鸟不许盖房子，归根到底就是要削减供应，控制供应量。所以大道至简啊。问题3，亦飞问，杭州临平市的房产有升值潜力吗？没有。诸暨城西高铁站附近的房子可保留吗？没价值，赶紧卖。关注新浪微博炒菜有房。问题4，匿名提问问，郑州贾鲁河复航工程开工，拟按照3级航道标准建设108公里，标准水深3.2米，河宽45米，可通航1000吨级船舶，计划2025年年底开工，施工48个月。请问后面对郑州的发展有多大？我们划几个关键字啊。复航工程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以前没有水，断流了。为什么郑州会断流？因为郑州的地势很高，它那个往里面引水的水渠是没几条的，那个河关键是没有水。现在呢，规划呢要水深3.2米，要45米宽，你知道这需要多少水吗？3.2米深，45米宽，这么大的大河需要多少水？我说呢，你可以不了解中国，但是你必须要了解河南人。河南人做这样的工程，在一个缺水的城市挖一条运河，请问他会不会偷工减料？会吗？一定会的啦。这个河挖完呢，能够保证它不枯水，能够正常航运，就已经烧高香了。然后减配是肯定的啦，你说可以通1000吨，难保就可以通个500吨啊，减这么多。你必须要了解河南人啊。那总而言之嘛，反正钱投下去总是好事情嘛，有造总比没造好，对不对？有河总比没河好，期望值不要太高，一定会有贪污腐败，要了解河南人啊。问题5，王兰英问，关于现在房价到底会不会上呢？22年买的房子亏得厉害，请欧大指教。很清楚啦，22年买什么样的房子可以亏一半？如果一个人22年买了房子亏了一半，他对房地产市场还会不会有信心？你这个问题呢，不是房地产市场行不行，是你的选筹水平不行不行。哪怕我整体的啊，我刚才有个 chart 有个 PPT 说上海3年房价涨了36个点，但是有可能上海36个点还赶不上你的选筹的错误，你的选筹砍一半，有没有可能？很多人选筹选错了砍一半，你哪怕大盘涨了30个点，你还是亏。你的问题大概率就是买了临港南沙，不是市场的问题，是你的问题。如果你有明显的亏损，亏到厉害，甚至什么打3折打5折的，那就是买了踩坑了嘛。欧老师最近呢，每天6点半都在播那个踩坑课，你关注一下我们的踩坑课吧，把踩坑课听一遍，肯定是踩坑了，不是宏观的问题，是你选筹的问题。好听听。问题6，吴女士问，北京朝阳4环内4室1厅房子已经有20年楼龄了，继续持有还是置换新的房子？关键是卖了以后就没有北京房票了，请问要不要处置？欧老师说呢，中国人是全世界最被宠坏掉的民族，在全世界范围内呢，20年楼属于很新的楼，13年楼、18年楼，属于非常新的楼，根本不需要置换的，甚至是太新，人家很羡慕你做这么好的房子。只有在中国啊，什么是5年8年的叫做老房子
啊，这个20年楼叫老婆大，这简直有神经病的。你的房子还非常新，从房产生命周期来说，至少可以弄个50年、100年的，不要急，根本不急着换，继续住着吧。关注新浪微博炒菜有房。问题7，吴为问美元崩塌的临界点是负债多少万亿美元？请简单分析一下，谢谢。欧老师呢也不知道美元崩塌的临界点是多少，欧老师只知道中国经济只有美国的60%，我们的中国的货币是美国的3倍。如果要说崩塌的话，我也不知道哪一家先崩塌。反正你这么担心美国，这么担心美元的话，你先担心你自己吧啊！要崩塌的话，怎么说？如果美国这个指标超标了，那么某某国家一定是严重超标。哎，这种都是属于那种啊，就什么是小粉红战狼，毒鸡汤喝多了，真是。问题8，远方的家乡问老师你好，现在很多地铁延伸线不修了，之前立项的也暂时搁置，老家西安周边的还能不能城市扩容？还有没有拆迁希望？还要等待多久？这些规划的地铁线路还能继续修吗？地铁不修呢，2个原因，一个是人不够了，一个是钱不够了。这几年发生的事情呢，我们也众所周知的，所以钱是不够了，地方政府没有钱，肯定就修不起了嘛。钱不够呢，哪天啊人民币崩掉了，如果哪天我们这个问题7啊什么货币崩塌，那还是有希望可以解决掉的。但是人不够，以前预期啊西安可能到2500万人，现在发现来了1000多万就没人了，人都死光，人都不生了。那我还需不需要这么多地铁？还需不需要把城市扩得这么大？还需不需要修到50公里外的郊区？如果人不够呢，那就是致命的了，釜底抽薪，永远不会建设了。所以2个问题，一个是钱不够，一个是人不够。什么时候解决，什么时候修？关注新浪微博炒菜有房。问题9，告问好房子的标准是什么？除了4代宅，3代宅也算吗？Good question. Very, very good question. 啊，请大家打在评论区。好房子的标准是什么？打在评论，地段好，质量好。好房子的标准是什么？是什么？是什么？这么多年欧老师的课程白看了？白看了。好房子的标准是便宜啊！房子好不好重要不重要啊？房子好不好的话，有些人说好房子的标准啊，是我房子很好，品质很棒。欧老师告诉你啊，4代宅其实还没有3代宅好啊，4代宅的品质没有3代宅好，你知道吧？为啥呀？因为他为了把飘窗全赠送，他通通都是内阳台。内阳台不好吗？豪宅一定是外阳台。如果你需要内阳台的话，你可以买套更大的房子，先做一个内阳台，再去买个阳台。4代宅呢，为了偷面积，它的户型是有很多牺牲的。它在阳台啊、采光啊、户外啊这些环境是不如3代宅的。但是它的优点是什么？这些不算面积，算赠送。我的得房率能到95到100到110%。其实如果说产品品质的话，3代宅比4代宅更合理。就单纯如果你不知道这个法律文件是怎么写的，房产证是怎么算面积的，就看那个房子的话啊，以后1000年后考古把那个房子挖出来，3代宅比4代宅更合理。但是为什么我们都喜欢4代宅？它100%的得房率啊，高赠送啊，面积不要钱算送的嘛。所以归根到底呢，就是我们还是贪便宜。关注新浪微博炒菜有房。